10月27日赶海日记。早上来沙滩已经涨潮了，老李同志对海肠充满了执念。海边一个人没有，上货了，哈哈哈！欣赏一下某平的海肠跳舞，再欣赏一下蓝山的海肠跳舞。早上景色真的好，今早的上面不用挖，海边全是，直接捡就行了。捡了小半桶回去下面条，真爽啊！直播的时候在礁石区，一浪高过一浪，好多颗粒品种也不一样，一堆一堆的。这海葵好年轻啊！辣螺今天也很多，这个藏在里面了，就它出来，要小心划到手。这个你们看到了吗？哈哈哈！眼力大比拼，这个应该很明显了吧？实在是太爽了，一个接着一个的。这个不让捡，嘤嘤，好多颗粒，还有海蛎子，全都送粉丝了。不过这边的比较少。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有认识的评论一下，感谢关注，再见喽。